哎哎哎，有病吧？你有病吧？哎，别！哎，杨洋，没事。依依，肚子饿了，想做吃的了呀？对呀。你说你早这样挺好嘛，想通了就挺好呀。那闹腾干啥呢？杨洋姐，你还是离他远一点吧，我感觉他很危险的。找呀，那我。那个盆子放下呀，我带你去找那些野菜，你不认识的我都可以教你，知道吧？找呀。你去那边干啥？哎，张依依。干什么呀？怎么了？干嘛呀？你来了。要什么料呀？你吃饱了呀？找菜呀。你别犯病啊。侯叔才刚刚睡下。拿过来。犯病。睡呀，让你睡啊。他才刚刚睡一下呢，啊？你让他休息会儿不会啊？好过谁都别想好过。谁没让你睡了？你自己搭你的窝，你睡呗。你睡觉的时候，我们没人陪着你吗？没陪你啊？陪你妈呢，陪。几点了？还睡？回不回去啊？我再跟你说一句，你再骂我吗？别在那儿瞎嚷嚷，张依依，我还以为你真改好了，结果又闹这些幺蛾子。干嘛去？饿了，这里什么都有，你回去找吃的。不会，我们可以教你。你们一晚上了，没让你休息还咋的？你一直都可以睡，现在天亮了，不能睡了。咋不像了？咋不像了？每个人都能睡，就你一个人不能睡是吧？陪着你吗？不带我回去是吧？像你现在这个德行，回去是不可能的。好，不带我回去干什么呀？行啊，文姐离他远一点。你干什么？你睡想什么呀？啊，张依依，你想干什么？张依依，张依依，张依依，哎哎哎，干什么呀？哎，他妈的，你们不带我回去，我就噎死在这。你说啥？啊，侯叔，噎死在这里。侯叔啊，这水多深？来。最多20-30公分，要不你躺下去吧。你这个样子真没办法呀，你威胁我们呀。这个水很浅呐，上来。好。那没办法了，是不是？咋想的呀你？还威胁上我们了，我们会惯着你吗？你咋想的呀，张依依？你想干啥呀？干嘛？又想干啥？渴了要喝水了。渴了打起来烧开呀。哎，有病吧？你有病吧？哎，别！杨洋，没事，小心把你身上破湿了。你有病吧？啊！上来！把它拖上来嘛，阿姨，不要让他待着。看你们回不回去？湿了咋了？湿了就非不湿回不回去？湿了就非得回家呀，阿姨，我们湿了就一定要回家呀。我算是明白你们的意思了，恨不得你的意思是把咱们衣服都打湿了就回家，是不是？我告诉你，没门，就算打湿了，可以让人送过来，也得在这儿待着。我们可以送衣服过来。就现在你这个态度，永远不可能让你回去。让我回去也可以这样，侯叔，我们轮流回去都行，是吧？继续来吧，留个人在这儿陪着你就行了。继续玩水是吧？玩多了，接着玩，玩啊！我陪你玩，玩高兴。我陪你来吧，就这么浅一点，你威胁我有啥用呀？啊？哎，你拦着他点，侯哥。把拉上来，侯叔，把他拉上来，弄上来。太危险了！来，你给我过来。哎呀，等会儿，你先给我放下。我他妈打死你们！我打死你们！自己去找东西，找不死的死女人，还有你，你说什么屌毛啊？你真的很欠揍，张依依。来吧，就这样，我衣服是湿的。我是你爹。来，张依依，我告诉你，我衣服是湿了，裤子也是湿的，是不是？我就不换，我就在这里陪着你。文文，洋洋，你回去把文文的衣服带过来，你们换，行了吧？没事，我们也把衣服也给他带过来，我们都可以不换，陪着你。我让人把衣服给送过来。你捡石头砸人，你也捡个大一点的呀！我大爷这么想人砸吗？来，这里有块，来吧，来，砸，砸我这里，往我这里砸，来，拿起来。他妈的，老娘锤死你啊！老娘，脾气不大，犯、哎、你这么大脾气还不想动啊？太重了，我跟你说，洋洋。我也没打开啊，咋了？现在还赖上人了，还骗上人了，动手动不过。欺负人，我给张天德打电话。打，拿手机拿给他，他让他给张天德打。手机摔了怎么办？开免提给他打，看他爸爸接不接。他会接你电话吗？他会接你电话，他就不会回去了。你这一哭二了三三的，你做样子你也做像一点呀、啊。你已使，你已使了无数遍了，张毅，你这些招式没用。野生人有什么用啊？邓亮，来，我给你爸爸打电话，你和他说，行吗？你饿了，渴了，你可以说，我们可以去带你去找吃的，行吧？凶什么凶呀？又想干啥呀？过来干啥呀？你过来啊？你又想干啥呀？我去哪儿关你什么事啊？
就想干啥说。英雄救美了你、啊。我怕你犯贱。你也不看自己长啥样。